跑进去了，跑到这里了。一只，多只，这里还有一只，那里有它的窝。哦，这里有一只黑鸡，这个。有一只比较大只的，不知道。这鸡会不会是个蚂蚁攻击？因为太多了。那边有一只往上爬哟。那边上面有一只，看得到吗？过去。
这边哦，真的，这边。